变成引导员。哦。所以引导的换上去，或者是有第二个方式就是第一个上，我来引导。那被引导的人下来呢，可以照我的模式换成是我来引导，换成是他来引导第二个上的。用这样的方式，就是你可以一个的学。那每一个人带领方式，如果有任何的需要调整的部分来讲，那我就会稍微提醒一下。所以我可以是第一个，这是我可以是第一个来引导这个人上去。这个人上去以后下来以后呢，他就要变成我的角色来引导第二个。这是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呢，就是两组人，同时上去，在这个中间交汇，然后再下来。都是垂降。对，是。交汇，对调就下来。是。然后要换位置吗？要不要换位置？其实不用了，不用，只要能够一起拉到那个中间那条绳子就好。中间有一条，我们好像是5条绳子，5条。只要拉到中间那条绳子，那就可以下来。然后第三种方式就是两组都在同一边，然后人跟人之间会后面会牵一条我那里有绿色的绳子，牵在后面以后看谁先上，同时上两个人同时站在这里，然后向前走。两个一起走，因为没办法一个走，是因为他拉着绳子啊，他走了。要下一起下一起，两个都有确保。对，两个都有确保。就是两组确保绳，也就是说，一个下去，一个下去，这里10个人确保，这里也有10个人确保。这两组确保，因为我们师资班的人员稍微多一点，正常来讲12个人一班呐，所以他是6个人，所以是刚刚好。大致上这个引导的模式会有几个部分哦。第一个部分就是没有，这个有其他，等一下。第一个部分就是这个部分，这个颜色。第一个要引导的注意的部分就是这个距离，这个距离你可以是请他设定说你要到哪一个阶段。有些孩子他会说，老师我上不去，但你可不可以告诉我说你上不去的是哪一个部分？如果上不去这里，上不去这里 ，OK， 那你只要摸到这里可以下来。这个在个人挑战的过程当中，你只要稍微给他一点空间。第一个，伙伴一定会给他空间，伙伴也会给他压力，就是他的同侪就跟他讲说你可以的，你真的可以上去，连我都上去了，那你为什么上不去？第二个，他会因为他自己的要求的压力，所以他也会再挑战高一点点的部分，甚至站上去。但是各位一定要尽量避免，不要用引导员的压力给他。你不上去，那我分数就不给你；你不上去的话，你会接受到什么处分？就是你一定要创造他有一个选择性。第二个部分，这个柱子是人很难离开的母体，是因为这个的距离跟你们在做高空独木桥的时候是完全不一样。那我们之前有讲到第一条绳子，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呢，木米甚至有亲自上去测试，然后我们也跟建设的全方位说，第一条绳子一定要能够伸手就拉得到。为什么要伸手就能够拉得到？是因为我要创造那个
第一次往前踏步的成功经验。如果连第一次往前的时候都要离开那个柱子，要往前，有很多孩子在第一次冒险的时候，他是很难的，他会拒绝。如果他还没有离开他的柱子，还能够抱到柱子，就能够拉到那条绳子，他就有尝试性的冒险行为可以往前。国军其实目前来讲都已经在仿效对岸的，我们以前叫敌军嘛，现在叫共军，他们也在做这样的一个课程，甚至是厦门还有许多地方都为那里的解放军设计这样的课程，他们叫合理冒险。南侧在白河，北侧在航新店，都有盖这样的设施，然后由他们的训练人员在带领这一门课。那之前在成功里也有这样的一个设施，但成功里的设施来讲，使用率很高，然后故障率也很高，风险也非常高。那因为那一块饼很大，所以市场上面来讲，很多人去竞争。那因为那个竞争就产生很多的问题在里面，甚至每1、2年的时候要开标的时候，就会有同业打电话来的时候，郭浪老师，你可不可以不要去标？所以就有这样一个行为。那我从来没有去那个成功里标过那个案子。第一个问题是这个高度，第二个问题是绳子的距离啊，第三个问题就是会到中间这个距离，它会创造你放手的环境。这里所讲的这些情境，只有你亲自上去以后，你才会能够感受到为什么第一条绳子要能够拉得到，然后第二条绳子呢资源最多，第一条绳子其实就够了。我们本来是设计单向，但后来我跟他讲说要双向，所以这一条绳子是长度一样，这一条跟这一条长度一样，宽度都一样，那这里的距离都一样，也就是我们当时设计的时候，就是两边过来的挑战其实都是一样的，但是从这里过来呢，会从简单困难，简单，要塑造他成功经验。那两边的呢，就会有不一样，是两个人同时挑战很困难的一个部分。那有这3个阶段，所以我们上去以后，第一个阶段会是单人挑战，然后温龙的头的岩盔那里就有一些摄影机，你们每一个人就可以保留那个很珍贵的画面。一般会用那样的摄影机的，几乎都是特殊行业的，或者是它有要广告效益的，再来就是那个综艺节目会用到，不然一般都不会用到。但是可惜就是另外一头，如果能够从攀爬上去就拍摄，那个还蛮有效果的。可是那个可以做高空击球了，高空击球如果每一个人都拍摄下来，还是我在独木桥那边拍慢投入。独木桥是在这里嘛？对啊。对不对？对啊。那你可以在这个位置拍从这里过来的，对象拍过来的。但是从这里过去的就稍微有点难，但是可以试试看，就是他人上来以后，他站在这里的时候，那你可以拍，可是比较不容易拍到他的表情，在这里可以拍得到。然后如果高空击球住在这里嘛，你人在这里嘛，对不对？这个高度我不晓得有没有一样啊，我不晓得。那我以前都是挂在这个上面，人是挂在这里，他绳子挂在这里，然后是跟这个高度是一样的。所以他在这里往上爬的时候呢，你就在这里就拍，一直拍，然后站上来以后跟他是平行的，拍的人是不能够讲话，都不能讲话。然后我可能在这里来引导他，他就跳出去。可是这个过程有时候他可能会是50分钟，1
1个小时、1个半小时都有可能，真的都有可能。这个会在后面的课程，我再来做说明。也就是你们在做任何的挑战过程当中，你们一定要清楚你们当下是在做什么，不要囫囵吞枣，你都不晓得那个枣子的味道就吞下去。为什么要囫囵吞枣？就像我很不喜欢吃那个蚵啊，那蚵啊煎的蚵啊，你知道吗？因为我一直认为，这个应该事实。它真正的肉是前面那个皱褶的部分，它那个一粒是它的肚子，大便。哎，是它吃的所有的海生物都在那里面嘛，啊，肠胃也都在里面才对啊。它真正的肉应该是那一块啊，所以我都不敢吃啊，我都是赶快吞下去。真的，因为人家说吃那个对男生还算不错，因为它有很高的锌。所以对男生来讲，它还算还不错的条件。可是我都不敢吃，我以前还甚至是叫蚵仔煎是不要加蚵仔的这样。所以那个老板还蛮开心的，蚵仔煎不要加蚵仔。不管你在做什么，其实今天要做的慢腾路，你上去的时候，你上去之前，一定要告诉你自己，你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你上去以后，你要做什么？你要在上面学习什么？你一定要告诉你自己，那你这门课才会在这里学到你要的东西。如果你完全都不知道，反正上去就往前，那你一点感觉都没有。就像给你一个苹果，好，这个富士的苹果，你以前吃苹果就好像苹果就是那个味道，可是你今天就是细嚼慢咽，啊，有一部分先削皮吃看。削皮的是什么样的口感？但没有削皮的是什么口感？大口吃是什么口感？小口吃是什么口感？可以试试看。上去以后，你试试看拉着以后，你感觉这根绳子是像什么？向前走的时候是什么感觉？所以每一个人上去的时候一定要保留这样的一个想法。那接着我们就要找吴组长要拿装备，对不对？今天就是做慢的路，就一直没有让路。好，早上饮料要无糖的，请举手。1、2，好，举手的就只能拿无糖哦，不要没有举手的不要跟人家拿无糖了哈。1、2、3、4、5、6、7、8杯。因为我们是户外，所以那个水量的耗损很严重，所以早上我们会供应饮料，那下午的点心的部分，大概11点到。好，那我们老师，你刚刚讲说一个人上去1个小时、1个半小时，那我们知道我们一个班带过来就那2、3个小时，2个人上去。好，这个算。其实督导说的那一门课就是那个高空击球的部分，那个正常应该是到那一门课我们再来讲这个阶段。但是我可以先说明一下，就是我们在做任何的课程带领的时候，许多的挑战，它必须要创造团队成功的经验，一个引导的目标。慢腾路可能不一定需要，但是巨人梯是讲团队为主哦，95%都是在讲团队。那慢腾路来讲的话，大概各占50%，这个100%是个人的一个挑战。先从巨人梯来讲，以团队为主，团队需要一个成功经验，所以通常第一组上去的人，就是稍微身高马大，具备好一点的条件。如果今天上去3个人，中间这个放一个娇小的女生或娇小的男生，那这2个人可以协助他上去的。
他们只要能够上到上面，后面的人就认为，哎，已经有一组上去了，那第二组就有可能上去。高空击球也是通常会安排稍微条件好的，像晋南老师、黄高老师这种，或者是蔡教那个身材好、高一点的，比较愿意向前挑战的。那他跳出去又拍到了，你知道吗？底下会很鼓舞的，因为他是第一个，哇！其实本来不想上去的，都会想要上去了。所以要塑造那个成功经验。如果今天第一个上去的就是那种很胆小、很害怕的，一上去就你知道吗？已经哭起来了。那你光处理他可能就要1个多小时。那他前面都没有经验可以学习模仿，所以他当然会害怕在冒险的过程当中的所有的一个细节。你一定要创造一个成功经验。当然，那个很害怕的人，他如果说都不上去也 OK， 你就可以说。你摸到上面柱子就下来了，摸到上面的顶端就下来了。但是这个活动，我对各位有一个私心，真的，就是那个私心就是目前没有人做，你了解吗？但我希望在你这里留下那个你们自己的记录。所谓你们自己的记录，就是你们可能派一个代表，不管是派谁的代表。他可能要有一些的损失，所以一些损失就是他是第一个上去的也好，或者是他是中间上去的也好，他上去以后，它上面是不是一个平台？一个平台。麻烦你们准备一个红色的喷漆，然后呢，上去那个人呢，你的手要涂那个凡士林或者是面霜。也就上去之后再涂就好了。接着呢，因为我的手会流汗你就在那个喷漆，然后手放上去，然后喷漆，喷完漆以后，那这个外面你看我的手，外面的部分来讲就会喷到漆，中间的部分是没有喷到漆的，就留个手印，对不对？好，第二个上去的人呢，然后要上去之前合一下那个手，因为这个部分，我的老师卡在厦门盖好场地的时候，他去做这个举动，然后我们就觉得很感动，是因为那个留下了我老师的手印在那里。我每一次上去的时候呢，我就合了个手，我就告诉我自己，这是我的老师的手。然后我们站上去以后，那个挑战过程就会非常非常的有感受。所以这边应该就是老师老师你上去了，这个可以像督导啊，督导上去啊，然后留督导的手。那督导，我们以后只要上去就会知道这个是督导的手。文辨识系统。或者是我们抽签，这个留下那个手印，那个非常重要。目前没有人留手印在上面全台湾也没有任何一个场地有留手印只有厦门火烧鱼的那个地方，我老师他盖的，那个场地也是他设计的，光设计那个场地就10万美金光设计就10万美金。当时设计的场地10万美金。然后因为他拿了一笔10万美金，回过头来设计渴望的时候呢，他就没有收钱，是因为那2个场地是同时设计。那当时那里因为取得那个澳洲的尤加利木来讲，它有些困难，那个进口部分很困难，所以就用了铁柱，那个铁柱还蛮粗的。后来 ACCT 来认证的时候说铁柱是 OK 的。它是当时全球美国系统来盖的时候，就是最粗的铁柱。那个铁柱你不要以为上去以后它是不会晃的，它晃的程度其实是跟木柱一样，因为它中间是空心的。好，留手印这个我们可以再讨论因为留手印是非常有纪念价值的。
如果不是督导上去，就是大家抽签，抽到签的就接上去，叫留手印。当然，你们也可以看谁的手印大，或者是我们每一个人都留一个手印也行，可是放不下，放不下。可以在那个平台啊，这里留手印，我们可以在旁边都签名，或者是我们就在这上面通通签名，拿签字笔签名。因为我们是第一个团体来操作这个活动的，而且是我们是第一期师资班。以后我们带课程的时候呢，学生上去的时候，他第一个你不要告诉他哦，他第一个就看到说这里怎么会有个手印，这是谁的手印？这样，学手印。然后这里怎么那么多名字？你可以告诉学生说，找找看有没有什么的名字。好，他一找到胡名，对不对？你就跟他讲说，你找上他里面一个姓胡的，有叫胡名，同学那个就是我，这样，他就知道说你其实你上来过。在手印旁边大家签名。对。这是我的想法，这是我对各位的私心哦哈。明天跳还是后天跳？这个要看我们今天操作漫谈录，操作完以后，如果时间够就会操作巨人町。那如果今天就只有操作漫谈录，那明天就会操作巨人町，那后天就会操作。这个大概需要1天啦，需要1天。好，那对于今天漫谈录有没有什么问题？漫谈录，如果漫谈录没有问题，就我们要去拿装备。拿装备前要上洗手间了吗？